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You're watching Cntv 菲中新闻台。今天是6月13号星期一。Ako po si Candice Tan Chun Jing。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At narito po ang mga balita。杜特尔特总统敦促人们为了菲律宾民族的荣耀和胜利而团结起来。President Duterte reiterated his call for Filipinos to join hands and work together for the benefit of the country and people during the 124th Independence Day rites. 菲律宾卫生部敦促地方政府部门遵守国家强制戴口罩指令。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urged local government units to follow only one protocol as Cebu lifts the face mask rule outdoors.菲律宾首都区14个市镇出现新冠病例上升趋势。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says that 14 out of 17 NCR cities are seeing a minor rise in COVID-19 cases. 美国爆发全国性控枪示威，民众高呼真的够了。Tens of thousands of demonstrators gathered across the United States to advocate for gun control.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Ang buong detalye sa aming pagbabalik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请不要转台 Magbabalik po ang CNTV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啊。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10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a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Tan Chun Jing. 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Narito muna ang mga balitang nakalap sa loob ng bansa. Duterte 总统敦促人们为了菲律宾民族的荣耀和胜利而团结起来。President Duterte reiterated his call for Filipinos to join hands and work together for the benefit of the country and people during the 124th Independence Day rites. 据飞龙网报道，杜特蒂总统周日前往马尼拉市黎萨公园，参加总统任期内最后一次的独立日纪念活动。杜特蒂当天带领菲律宾国旗的升旗仪式，并在民族英雄何塞黎萨纪念碑前敬献花圈。与此同时，
菲律宾空军也派出多架现代飞机进行空中飞行，展示本国军队维护国家主权的决心。在独立日信息中，杜特地告诉菲律宾人，虽然通往真正自由的道路漫长而乏味，但先辈们已经迈出了第一步，使本国成为亚洲共和民主的先驱。从吸取过去教训的同时，人们仍然可以从现在的选择、决定和行动中获得智慧。总统还敦促菲律宾人进行健康而有意义的讨论，不要播种仇恨和分裂。他说，本着前辈所体现的爱国主义和热爱祖国的精神，让我们为了菲律宾民族的荣耀和胜利而团结起来。现年77岁的杜特地将于6月30号卸任。同一天，后任总统小费迪南德·马克思将宣誓就职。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卫生部敦促地方政府部门遵守国家强制戴口罩指令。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urged local government units to follow only one protocol as Cebu lifts the face mask rule outdoors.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卫生部副部长维基尔敦促所有地方政府单位遵守国家政府颁布的口罩指令。此前，苏武省政府宣布，在开放和通风良好的空间可选择摘下口罩。维基尔表示，非卫生部坚定地认为，佩戴口罩仍然是非常需要的。亚变种正在进入本国，而本国各地的疫苗接种率并不高。根据苏武省省长加西亚近日发布的第16号行政命令，在通风良好的开放空间中，民众可以选择摘下口罩，只有在封闭和空调室内空间里才需要强制性佩戴口罩。非内政部隔日拒绝执行加西亚的行政命令，并提醒公众和地方政府官员，疫情尚未结束，人们仍然可能感染新冠肺炎。该机构表示，所有地方政府单位都必须遵循一个单一的协议，大家应该互相帮助，才能早日达到所谓的新常态。非卫生部官员表示，菲律宾应该继续实施口罩任务，因为它可以保护本国免受新冠肺炎病例的大规模激增，并补充说，口罩不仅可以保护人们免受新冠肺炎的侵害，还可以抵御其他呼吸道疾病以及猴痘。其他取消佩戴口罩令的国家已经出现病例激增。非国警在另一份声明中表示，内政部已经向有关机构和地方政府部门发出了明确的指示，要求他们继续实施在不同警戒级别下的基本卫生检疫措施。因此，非国警将继续对那些违反口罩规则的人执行常规命令和指令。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首都区14个市镇出现新冠病例上升趋势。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says that 14 out of 17 NCR cities are seeing a minor rise in COVID-19 cases. 据菲律宾网报道，菲律宾卫生部副部长维吉尔表示，首都区多数城市都出现新冠肺炎上升的情况。维吉尔表示，虽然首都区仍处于低风险分类之下，但17个市镇中14个地区在上周出现新冠病例正增长的情况，虽然新增病例有所增加，但增长目前还不是持续的。医院收治的重症和危重病例并没有增加。与此同时，首都区的新冠检测阳性率也进一步上升至 1.6%。 卫生部门表示，首都区等其他地区病例上升的情况可能是因为奥密克戎变种的存在和人口的免疫力下降，因为许多人还没有接种加强针疫苗。与此同时，对于网传奎松市已经升级为黄色疫情警戒，维吉尔证实该信息是正确的，但仅属于内部文件。黄色疫情警戒意味着该地区未来14天有可能出现病例激增的情况，但卫生部官员说，公众不应该为此感到恐慌，因为政府在监测情况，这样医院就不会因病例激增而不知所措。据悉，奎松市共分有三类的警戒级别，即白色、黄色和红色。警戒级别根据四个指标，过去七天的每日攻击率、阳性率、移动平均率和在线率分类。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马尼拉湾白沙滩重新开放，吸引近万人前来参观。 The Manila Bay Dolomite Beach was reopened to the public.
据菲律网报道，2020年9月首次开放的马尼拉湾白沙滩周日再次重新对外开放，而这一次开放的区域达到500米，大约是之前的两倍。环境部负责人桑普纳、前环境部长罗伊·西马图以及内政部长爱德华多·阿诺出席了仪式。最初杜特地总统也计划将出席活动，但最终因其他原因未能出现。西马图表示，下届政府将面临的挑战是使该海域变得可游泳。为了达到可游泳水平，非环境部表示，马尼拉湾的大肠杆菌群水平应落在每100毫升 100mpn。 在开始整治活动之前，马尼拉湾出水口的大肠菌群水平为每100毫升575万 mpn。 现如今，当局禁止公众在该地区游泳、吸烟、吐痰和收集白云石沙，宠物也被禁止进入。造价 3.89 亿披索的马尼拉湾白沙滩项目未来将每日早晨6点至下午6点向民众开放，特定时间最高入场人数控制在3500人。这一项目遭到环境组织的猛烈抨击，称其为环境危害，并在新冠肺炎期间浪费了纳税人的钱。然而马拉卡南宫为此进行辩护，声称这将有助于防洪和防止水土流失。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Magbablik pang CNTV pagkatapos ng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 冯德莱恩突访基辅，乌克兰加入欧盟评估即将完成。 European Commission President Ursula von der Leyen said that the EU executive's opinion on Ukraine's request to join the bloc will be ready by the end of the week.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Magbabalik po ang CNTV 菲中新闻台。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陈静怡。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 At Paranaman's Mongolian News， 美国爆发全国性控枪示威，民众高呼真的够了。 Tens of thousands of demonstrators gathered across the United States to advocate for gun control。 据中新社报道，当地时间6月11号，美国至少45个州的上百个城市爆发控枪示威，民众高呼真的够了。据报道，在美国首都华盛顿的国家广场，
尽管下着雨，但数千人在集会开始前就来到了华盛顿纪念碑前，高举标语。在纽约，人群中有人大声疾呼：“真的够了！”当抗议人群途经布鲁克林大桥时，纽约市长亚当斯也加入了游行队伍，并呼吁：“是时候保护孩子的生命了，不是明天，而是现在。”近来，美国枪击案频发，特别是在5月24号发生于德州尤瓦尔迪市的小学枪击事件，更是令舆论哗然。事件导致21人死亡，是美国近十年来发生的最大规模校园枪击案。据非营利组织枪支暴力档案的数据，美国今年以来已发生至少240起大规模枪击事件，超 1.8 万人因枪支暴力丧命。枪击案频发，让越来越多的民众认识到控枪的重要性。但由于民主党和共和党在这一问题上分歧明显，美国的控枪之路前景仍不乐观。近日，美国总统拜登要求国会通过一项联邦红旗法，以防止有可疑意图的人获得枪支，但遭到共和党人强烈反对，认为法案可能被滥用，进而剥夺无辜者拥有枪支的基本权利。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冯德莱恩突访基辅，乌克兰加入欧盟评估即将完成。European Commission President Ursula von der Leyen said that the EU executive's opinion on Ukraine's request to join the bloc will be ready by the end of the week. 据中新社报道，当地时间6月11号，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突然到访乌克兰首都基辅，并承诺欧盟会在下周末前完成对乌克兰申请加入欧盟的评估。当天，冯德莱恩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进行了会晤。会后的新闻发布会上，冯德莱恩表示希望支持乌克兰的欧洲之旅，并称今天的讨论将是我们在下周末之前完成评估。他还称，欧委会正在准备向欧盟成员国推荐乌克兰入盟的相关事项。乌克兰于2017年正式成为欧盟联系国。俄乌冲突爆发后，乌总统泽连斯基于2022年2月28号签署乌克兰申请加入欧盟的文件，呼吁欧盟启动新的特殊程序，迅速吸纳乌克兰。3月，欧盟排除了乌克兰快速入盟的可能性。5月9号，泽连斯基宣布，乌方已提交申请欧盟候选国地位调查问卷第二部分答复文本。6月8号，乌克兰外长库列巴表示，乌克兰不会接受成为欧盟候选国的任何替代方案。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法国议会选举首轮投票结束，出口民调结果显示左翼联盟和马克龙政党联盟支持率接近。An exit poll shows that French President Emmanuel Macron and a new left-wing union were neck and neck in initial estimates of the first round of parliamentary elections. 据央视新闻报道，当地时间6月12号20时，法国议会选举首轮投票结束，出口民调显示，现任总统马克龙政党联盟和其主要对手左翼联盟支持率非常接近。法国国家电视台的民调显示，两个政党联盟分别获得了 25.2% 的支持率，而《费加罗报》进行的民调显示，左翼联盟的支持率为 25.7%， 略高于马克龙政党联盟的 25% 的支持率。在具体席位上，民调显示马克龙政党联盟取得领先，将获得255到295个席位，是否能够获得289个席位的绝对多数依然存在悬念。而梅朗雄领衔的左翼联盟预计将获得150到190个席位。有媒体认为，左翼联盟的议员数量已经足够给马克龙带来困扰。法国内政部将在当地时间12号晚公布第一轮投票的最终结果，但是法国不少选区没有候选人获得超过 50% 的选票。媒体预计，最终的席位分配要等到19号的第二轮投票结束后才能最终决定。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
the ridge of high pressure is extending over the eastern section of central and southern Luzon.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门区今天的温度是26到32度，碧瑶市16到23度，苏武市25到31度，达沃市25到34度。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陈静瑜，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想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由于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and Chen Jin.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社新闻，ating alamin ang mga bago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The Chinese Embassy in the Philippines and the Association for Philippines-China Understanding jointly hosted a second APPC awarding ceremony. 中国驻菲律宾使馆和菲中了解协会共同举办第二届中非相知奖颁奖仪式。据中国驻菲律宾使馆消息，6月10号，中国驻菲律宾使馆和菲中了解协会在 Dusit Sunny 酒店共同举办第二届中非相知奖颁奖仪式。中国驻菲大使黄锡联、菲当选总统小马克思、后任第一夫人丽莎、前总统艾斯特拉达、前总统阿罗约、参议员皮门特尔、后任国家安全顾问卡洛斯、后任总统府新闻部长安吉利斯、海警司令阿布、财政部副部长马克、农业部副部长拉维尼亚、外交部部长助理英佩里亚尔、总统府新闻部长助理阿尔塞纳、前总统发言人洛克、前海警司令加西亚、菲中了主席兰比诺、菲中了理事长黄奇昭、非华社侨领以及菲律宾大学和高中学生代表等约200人出席共襄盛会。第二届中非相知奖评选工作于今年1月启动，面向非社会广泛征求提名意见，经过三轮筛选和最终公示，评选出第二届10名获奖者。菲律宾前总统埃斯特拉达、菲律宾前驻华大使周清奇荣获终身成就奖，知名媒体人李天荣、专栏作家卡普南、专栏作家萨莫特、苏鲁苏丹基拉姆公主荣获杰出贡献奖。
全国新闻俱乐部主席古铁雷斯、红西里士大学孔子学院非方院长裴刚、非大维萨亚校区教授塞尔索、达沃市招商局长达亚普荣获重要贡献奖，今年还首次设立特别奖，以纪念不幸病逝的非驻华大使罗马纳。小马克思当选总统致辞表示，非最强劲的伙伴一直是近邻和好朋友中国，非新政府将延续杜特尔特总统的独立外交政策，并将致力于构建更深入更强劲的非中关系，实现互利共赢。只要不断尝试保持沟通坦诚对话，面临的困难和分歧最终都会迎刃而解。阿罗约前总统表示，非中交流与合作、中国对菲律宾人民的慷慨解囊以及非华社为进一步加强两国关系所做的不懈努力，使两国关系全面开花。希望各位相知奖获奖者和社会各界人士能进一步推动非中关系，确保非中新时代的友谊互惠互利。黄锡联大使致辞表示，今年相知奖的遴选过程给大家带来了几点深刻感悟：一是中非相知相亲的初心不渝，二是中非友好合作的大势浩荡，三是中非共生共赢的前景广阔。各位获奖人长期致力于中非友好，是中非千年友谊的新时代的代言人和领路人。非方获奖者们衷心感谢中国驻非使馆和非中了解协会共同设立中非相知奖，表示将继续努力促进非中人民相知相亲、团结共赢，架起非中人民之间跨越分歧、纠正误解、促进地区稳定繁荣的友谊与合作的桥梁，为更好、更持久、更有意义的两国友谊铺平道路。本次活动以线下线上结合方式举办，整场活动通过使馆脸书、大使脸书、非中了解协会脸书以及 SMNI 电视台、非中电视台、马尼拉时报、GTNR、Q Radio 等媒体全程现场直播，非主流媒体均对此次活动进行了广泛报道，现场气氛热烈欢快。是由歌手、演员兼主持人卡罗·奥拉萨和非中电视台副台长庄玲玲担任主持。Chinatown News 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The 2022 China-Philippine Cultural Exchange Art Exhibition was launched last June 9. 2022中非青年文化作品交流展6月9号启动。2022年6月9日正值中非建交47周年，也是第21个中非友谊日。为促进两国青年更续传统友谊，增进彼此间的文化与艺术交流，共谱美好明天，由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主办、菲律宾中国留学生联合会承办的2022中非青年文化作品交流展于该日正式启动。此次活动以中非文化交流、青年携手同行为主题，由雅典耀大学孔子学院、布拉卡国立大学孔子学院、红西里士大学孔子学院、菲律宾大学孔子学院及达沃雅典耀大学孔子学院共同协办。
本次交流展将向中非两国青年征集书画类、视频类、歌舞类、文字类和摄影类等五类优秀作品。组委会对投稿者提交的作品进行初步审定后，将采用边征集边展出的方式，以线上展出为主，线下展览为辅。获奖作品评选时间将于9月15日至30日进行。组委会将以观众投票结合专家评审的方式，为每个类别作品分别评选出一等奖一名、二等奖两名、三等奖若干名。此外，组委会对于每个类别的参赛作品还将评选最佳指导老师奖若干名。活动颁奖仪式定于2022年10月12日进行。届时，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领导和孔子学院领导将出席颁奖仪式，并现场为获奖者颁发奖杯、证书和奖品。据悉，本次活动是在全球新冠肺炎疫情爆发以来，菲律宾中国留学生联合会连续举办的第三届大型文艺艺术作品交流活动。参选优秀作品将持续展出四个月左右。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Consul and Head of Post Joe Bin of the Chinese Consulate in Lawak attends the ribbon cutting and unveiling ceremony of the Baguio Chinese Filipino Friendship Garden View Deck. 中国驻拉瓦格周游斌馆长领事出席必邀中非友谊员关景婷落成典礼。6月9号，中国驻拉瓦格周游斌馆长领事与必邀市长本杰明马加龙、必邀国会议员代表、副市长、市议员、必邀非华社区执行委员会武东荣会长等侨领、留学生代表一起出席了必邀中非友谊员落成典礼，为友谊员三期工程关景婷剪彩。周馆长致辞表示，在中非建交47周年、中非友谊日21周年这个特殊日子，大家欢聚一堂，见证这个重要的时刻，共同为必邀中非友谊员三期工程关景婷揭幕。中非友谊员是中非友好的象征，相信在必遥市政府的精心管理和维护下，友谊员一定会成为吸引游客流连驻足的新地标，成为必遥新一代的网红打卡地。周馆长坚信，习近平主席和杜特尔特总统邦邦马克思当选总统的战略引领，不仅保证了中非两国关系平稳过渡和友好关系的延续，更为未来的中非关系开创新局面奠定了基础。在两国领导人的关心和呵护下，在双方共同努力下，中非关系的明天一定会更美好。在接受马尼拉公报等多家媒体采访时，周馆长感谢建交以来为中非关系持续发展做出贡献的两国各界人士。马加龙市长讲话表示，在第21个非中友谊日之际，周馆长访问毕遥是对毕遥市的大力支持，体现了中国人民的友好情谊。当地的华人社区是毕遥的优秀市民，每次毕遥遭遇困难，华人社区总是第一个站出来慷慨解囊。当地侨领侨胞、附近社区居民及游客数百人出席了当天的活动。 Bear Church 体育俱乐部的学员们表演了精彩的舞狮和鼓乐。 Chinatown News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You may also catch us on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菲中新闻台， as well as our website www.chinesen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 Ako po si Candice Ann 陈静瑜， magkita kita po tayo muli bukas alas 9:30 ng gabi dito lang sa CNTV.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菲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菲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